说到水饺呢，是每个人的冰箱啊都一定会有的一样食物，所以如果我来介绍，你一定觉得，哎，这不是很普通吗？但是你有吃过面皮现擀、现包现煮的水饺吗？那呢？好给，我被你们家的水饺偷袭了。我刚刚一咬下去啊，那个汁是整个用喷出来的。我们有特殊的做法，主要是先煮过，大火快炸一下，让表皮酥脆。其实，在吃的时候啊，它里面的肉还是非常的嫩，而且很香。哇！我刚刚来这边啊，其实最期待的是这一碗面，这一碗满满的澎湃的蔬菜炝锅面，这个是北方的哦。为什么也看这些蔬菜？有时候在外面吃的那个蔬菜比较少，都是上班族的啦。那蔬菜都给客人，好像回家一样吃。它这一碗面啊，有满满的料，有肉啊，有蛋啊，还有蔬菜，还有香菇，还有木耳。店里呢不只有丰富的水饺，还有这一碗是满满的妈妈的爱心，就是希望客人来到这里呢，就可以像他的小孩一样吃得很饱又很健康。Summer口袋美食，你收起来了吗？